曼，我放学回来了，哇，好多饮料，我要喝奶茶。佩奇回来了，今天跟老师学到什么了？今天老师教我们唱歌了。好，那你唱给妈妈听，唱得好听就给你奶茶喝。心里种下一颗种子，哒啦滴哒啦，它能实现小小愿望，有神奇魔法，听说每个小孩都想要得到它，准备好了，哦呦，一起探索吧。唱得太好听了，奖励你一杯奶茶。谢谢妈妈。妈妈妈妈，我要喝葡萄味的果汁。宝贝，你今天学到什么东西了？我学到，我也不知道学到什么了，但是我吃饭睡觉第一名哦，老师夸我真棒。好棒哦，那你唱首歌给妈妈听。我喜欢吃吃吃苹果西瓜和香蕉，也喜欢吃吃吃番茄黄瓜和青菜，我喜欢吃吃吃蔬菜水果真好吃，和我一起吃吃吃，我是健康好宝宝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乔治唱得好听吗？给你葡萄味的果汁。谢谢妈妈。